嗨，我是陈爸，今天带圆圆来公园玩。前2天我在网络上看到这一款发射器飞机，发射器玩具哦，有没有？然后带圆圆来公园玩，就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弹射飞机手枪哦，好，现在把它打开看看。好，现在把它打开咯。好，各位好。来，有吗？有拍到吗？有。这是子弹的弹夹。哇，超酷的！还有一种飞机耶。这可能要往后推，然后才能发射。没有。纸飞机，这弹夹。好，现在要装子弹哦。这里。要只能装1、2、3，好。你要讲啊，不是讲过了吗？好了，装好了。哇，感觉好玩啊！给圆圆玩哦，圆圆按发射。好，在这个往后，对。你这个要用下来，用下来，这个要下来。哎呀，按到往后，因为它这个。要是这个弹夹它是手动的啦，它要往下，你每射一个出去，弹夹就是往下压，让这个飞机到这个钩里面，然后再往后拉，对，然后再射一次。哎呀，对啊，这个对，哎，你再拉一次，对，好，按好，没有，因为你这个没有下去，那这个要下去啊，要贴平啦，对。然后再往后拉，对，这个一定要钩啊对准下去，不然它里面的弹簧不会卡到前面这个，还卡到这个钩啊，哎呀，钩。哦，圆圆你很逊呢，来，爸爸用一次，爸爸射一次，来，好，陈爸玩一次给大家看。哦，他们太好装。用那个洗头修比较快。继续。来啊！哇，有没有？没有说射很远啦。好了，给圆圆跟你玩了，因为这个，毕竟这个也是。才几百块而已啊！对，好，圆圆跟你玩哦。因为装哦是装这个，因为装对放下去，卡榫要对蛮准的啊，这个下去，然后往好，就扣扳机啊，那扣扳机，它一直装。它怎么组装啊？这个不太好装，这个可能要请大人帮忙一下。好，那个陈妈帮忙一下，要卡榫非常的准哦。这个没有，对。还有，这是卡榫啊，这个卡榫要对这个卡榫要非常的准，要很准。所以这个要请大人帮忙一下，不然一个小朋友可能没办法。对。哦。趣味啊，就是对，不是这样子。圆圆不是这样子，你就按，你不用手这样，干嘛用这样？很奇怪啊。啊，再一次，来陈爸射一次啊！等一下，好，这样圆圆这样啊，有没有？射就好了，不用这样射，你看，对，好不好？啊，它里面有附4个飞机啦，对，附4个。就在网络上购买的，才几百块而已啊。妈妈，这个不贵吗？这个不贵吗？如果有人对这个有兴趣的话，就上网 Google 查那个弹射飞机，应该相关的就找得到的。
没有？哇！哎，我不知道这样有没有看到？我这样太阳不知道有没有看到是吧？这样因为今天风稍微有点大，它会有点反弹逆向了。哇！我不知道有没有拍到啊？你先看看吧。那这个要请家长帮忙，因为小朋友不太会装，卡榫卡非常的准。好，你不要往上，是这样子就好了，比较的关系。你这个没有下去，好好快点，风，好了。好的，好的。好了，今天就拍到这边了，跟大家分享这个弹射飞机手枪。大概给60分吧。主要是这个卡榫比较麻烦啦，因为它要请大人帮忙，不然很难扣啦。飞机，还有，他的手眼协调还没那么好。小朋友自己扣这个有点困卡榫蛮困难的，请大人帮忙。就是这样子。大概给60分。好啦，今天就拍这边哦。感谢大家的来收看。大家拜拜，拜拜，我们拜拜把它切掉了，拜拜。